大家好，我是程序员 Rock。上集的话，我们已经实现了这个碰撞检测和碰撞检测的那个碰撞错误的那个音效都已经实现出来。但是呢，还有一点点小问题我们这一节来逐步的做。首先就是有些同学发现我们的碰撞有点小问题，我们看一下。注意看，声音。第一次碰撞没声音，第二次碰撞才有声音，是吧？这是什么原因呢？其实这个非常简单，第一次没有声音，后面才有声音，那很可能是预加载的问题，是吧？最开始没加载，后面的话呢，结果呢什么？为什么后面有声音？后面播放的时候第一次没加载，后面就主动加载，是吧？这里就是我们在 Rock 这里封装的一个接口里面，你看这播放音效的还有一个接口 preload sound。预加载音效这也是 Rock 自己封装的接口有兴趣同学可以看一下里面的底层的一些实现。好，我们这里就直接使用，在我们的初始化里面，现在应该有自己的初步的一个开发的一个思想了。从预加载肯定在初始化里，对吧？好，在我们初始化，这里面初始化的后面加上一个预加载音效preload sound。好，这个参数就是你要加载哪个文件 ，RES 这个是看一下哪个，这是哪个文件呢？来，我们去看一下。其实我们上节用过的来，我们上节在那个检测 check 这里就用过了，碰撞了这个是吧 ？hit.mp3 拷过来。好，直接实现预加载就可以了。好，现在就这一行代码就可以解决刚才那个 bug。来，我们跑起来。好，注意看，第一次碰撞即将发生，咣，是吧？有声音了这个 bug 完美的解决了。好，下一个问题，还有一个问题，大家注意看仔细看一下，我们添加一个下蹲技能，让它能够绕过柱子的攻击，但是你发现你怎么下蹲都逃不过都逃不过那一劫。那我们看一下，怎么都逃不过那柱子，对，它是输入法要切下输入法，切成英文输入法。你看我再小心一点，还是要撞，对吧？怎么样都是撞，你再怎么提示，这为什么？就是下蹲和起来的时间太短了，蹲下和起来时间太短，所以绕不过去，怎么办呢？所以我们应该怎么办？如果对之前的项目还有印象，同学应该知道了我们下蹲的时候搞了个延时还记得吧？所以我们只要在下蹲的时候处理一下就可以了。处理下蹲，处理下蹲，我们更新更新下蹲的时候这个延时，如果处理下蹲状态在这个flag 函数里面flag 函数里面处理下蹲，如果它处理下蹲的时候那个延时，比如是它有两帧图片嘛，第一帧图片我们用了第一个图片用了4个循环4帧，第二个用了10帧，所以我们把时间改长一点就可以了。翻大一点，翻1倍，是改成8，这再加1倍，改成30，大家可以调这个的话应该就没问题了。好，我们再跑一下。好，注意观察，要切成英文输入法下蹲，完美是吧？再来一个，你看没碰到撞击嘛？没撞击嘛？这撞了狮子的好，跳完了，又跳完了。好，注意看，哇，这又来个狮子，那没办法好，跳，蹲了，蹲，是吧？非常完美的解决这个问题。
好，这样的话，我们这个下蹲的一个优化我们做好了。现在我们还差下一步的实现，就是我们的之前我们谈过的血条，因为撞一次要掉次血，撞一次掉次血是吧？所以我们要加点血条。其实我们还可以加优化东西玩法，因为空中随机漂浮一些金币啊，跳的时候跳下去碰撞这些金币，碰到金币的话就加血是吧？哎，这些其实和加撞暗物是一样的，只不过加撞暗物的时候碰到撞暗物它就减血啊，碰到金币就加血是吧？这个呢，留给大家自己来做进一步的一个实现。好，那我们现在呢，我们做一个血条。血条的话，貌似好像有点难做，对吧？其实，我们因为我们用的是 EasyX 图形库啊，图形库它就能够画各种图案，所以各种东西它，血条的话，用那个用纯图片能做吗？也能做啊。就是我加的图片，但加的图片其实不是很好，因为它一定要有绘制的功能，因为血条是这样的嘛，对吧？血条大家都玩过游戏啊，它外面有长条，里面有个血在不停变化，所以我们这里准备全部的都用进行绘制来画出来。画出来的话，大家也不用担心，为什么呢？Rock 已经给大家封装好了，哈哈哈哈！服务非常周到，我这已经封了一个接口画血条的 Joe Blood Bar 画血条这是里面的完整的实现其实代码也不多都是画线填颜色这是 EasyX 的接口，大家可以去直接下载 EasyX 的一个官方手册看一下有没有函数接口，这个我就不一一介绍了大家感兴趣的也可以问我我们这里呢就直接使用我已经封装好的接口，专门来画血条的接口。好这全网唯一哈哈。有同学在学的时候就去百度的代码，Rock， 我发现你那个天眼库我要百度找不到这代码呀，是 Rock 原创的，找不到这代码的但是现在你学会了，你就可以什么直接归你所用你把这个实现直接拷过去，你加个你的名字是你自己写的我都没有意见，哈哈哈哈，是吧？你们直接拿来使用都可以的这就是给开源给大家提供的一些工具。好，现在我们直接使用画血条。血条在哪里画呢？血条减血我们已经做了，对不对？减血的函数我们已经实现了，在我们上一节我们都已经做了，碰撞的时候减血，对吧？减去我们的伤害值。那到哪里画血呢？我知道，肯定在我们闷函数里面，我们实现渲染的时候，你看呢来我们渲染背景，渲染我们的玩家，渲染的各种障碍物，对吧？下面后面加一个渲染一个血条就可以，是吧？好，那我们加一个函数，生物这个函数更新嘛，更新 blood bar 血条。怎么有红色波浪线对，没定义嘛。来，我们自己定义这个函数。这样的话就很优雅。好，我们的血条的话，就刚才我们带的接口 Joe Blood Bar 参数这个参数应该看到嘛 ，SY 就血条左上角坐标，这是你自己调我们写10个像素10个像素。第三数的血条宽度，我再取200个像素，血条的高度我再取10个像素，你可以调大点长点都无所谓。好，后面就是那个线宽，因为血条它就是外面我这画的是外面那条线外面那个方框线的宽度你可以调小点调大点，你就可以看出来区别。我的线宽就调2个像素。好，在后面就是8的布，就是血条板块的颜色。这个板块颜色我就因为背景是蓝色的嘛，蓝色涂掉嘛，我取蓝色。然后再就是空白颜色，就是掉血的颜色，对吧？血掉了以后，它剩下的残留的颜色就是我们有血肯定是红色的，失血部分呢，失血部分我们取灰色吧，深灰的 dark grey 灰色。其实这也不用记你看，你点进去就看到这些颜色都是一些红直接复制粘贴就行。好，还有一个参数，你看点进去它自动弹出来，这就是那个填充颜色那就是我们有血的颜色，血的部分我们用红色 red。好，最后面就是这个比例，对吧？按照一般的开发各种接口一般都血
调换多少多比例嘛，是吧？因为100%满血，所以那我怎么算呢？属于当前的血量嘛，是吧？还是把当前血量除100就可以了。那1和100.0也行，100.0的话一除的话，结构就是一个什么？就是个浮点数，对吧？好，这样的话，我们的整个血条的绘制就做好了。哇，不会这么简单吧？来，这就是我们调用接口的一个威力啊！走起来。好，你看满血状态是不是？全是红条啊，撞，咣，掉了血，咣，好，血没了啊，是不是就这样？很简单，哈哈，实现我们的效果。所以下一步的话啊，就是之前同学已经说过了，就是那个那个游戏结束的判断啊，游戏结束判断很简单，那就是血条血降血，血降到0了，然后我们就什么就结束游戏啊，然后呢可以再加一个启动菜单啊，所以结束游戏或者再回到我们再增加启动菜单，然后按任意键继续是吧？或者你可以加来一个那叫什么充值充币氪金就复活就可以这么干啊。这一部分我们就留到下节再实现。好，拜拜。不过补充一下，就是那个我们在开发的时候，一定要善于使用第三方的东西把第三方开始用，学会调用，然后就可以进行修改完善。其实你看，今天我们这个游戏是不是完善很多东西像这里面的这些这是网上开源的它有 bug， 好，这是我修复了多个版本，这个就很强壮。所以我们学会什么？善于使用第三方的东西，并且进一步的优化升级，适合自己的长期的使用，这样才会成为真正的高级程序员，成为越老越有价值的程序员。好，这一节就到这里拜拜。感谢观看，记得一键3连哦。